大家好，大凡国际重要体育赛事，过去几十年几乎都是全球跨国公司对主办方进行赞助。当年在北京举行的奥运会，也是全球那些大的跨国公司赞助。以前有不少日本的公司，也有美国的、德国的，比如阿迪达斯、可口可乐等等。好像大家对此习以为常了。德国媒体也从来没有给予过什么关注。关心足球的朋友们可能知道，2024年欧洲杯足球锦标赛目前正在德国举行。据德媒说，中国有3亿多人在观看电视转播。上届世界杯足球赛及奥运会，来自中国的赞助商一届比一届多。本次在德国举行的欧洲杯足球赛，13个官方签约的大赞助商中，就有5个来自中国。中国公司可以说是给欧洲杯送钱来了。但对此，德国国家媒体德国电视2台前天在晚间新闻栏目中播出了一条专门针对中国赞助商的奇葩新闻，大意是来自集权国家中国的赞助商越来越多，为何缺少德国赞助商？特别是本次欧洲杯足球赛主办方把大众提出赞助商名单，而让比亚迪顶替，让德国各方非常破防，闷闷不乐了很长一段时间，德国人根本无法释怀。德国国家电视让人不免感叹，今天的西方正在高调搞反制的反中文革，实在令人匪夷所思。我们来看看德国国家电视2台只准西方公司赞助，而一旦中国赞助商也加入进来，就扣上集权国家帽子的双标嘴脸。In diesem Jahr ist es bei der EM extrem auffällig. Autokratische Regime sind allgegenwärtig. 5 der 13 weltweiten Sponsoren kommen aus China, einer aus Katar. Selten konnte man also quasi schwarz auf weiß sehen, dass die Wirtschaftlichkeit über den politischen und sozialen Zielen der UEFA steht. Doch welche Ziele verfolgt denn China? In China ist Fußball sehr beliebt. Bei der letzten EM schauten hier 352 Millionen Menschen zu. Wenn man alle Turniere weltweit vergleicht, ist die Europameisterschaft einfach das Beste. Diese 5 chinesischen Unternehmen wollen die Aufmerksamkeit für sich nutzen. Vivo, AliExpress, Alipay Plus, BYD und Hisense. Sie sind UEFA-Hauptsponsoren. Aus keinem anderen Land kommen mehr. Fans in Deutschland fällt das auf. Obwohl ja wirtschaftlich oder politisch gerade China immer so ein bisschen so weggedrückt wird, sponsern sie halt aber viel von der EM oder zumindest halt sind sie präsent. Ich finde es ganz gut, dass das Interesse da ist von der ganzen Welt oder sonstiges. Aber ich finde, wie jetzt zum Beispiel Lidl oder andere, die dann einfach Werbung machen für deutsche Marken, finde ich viel interessanter und viel besser. Man merkt, wer das Geld bringt. Sie wollen ihre Produkte verkaufen in China, Europa und weltweit. Dafür zahlen sie laut Expertenschätzung hunderte Millionen Euro. Aber Chinas Präsenz bei dieser EM ist auch eine Machtdemonstration im Westen. Was China im Wesentlichen sagt ist, wir haben das Geld, wir haben die wirtschaftliche Stärke, wir haben die Beziehungen, das Netzwerk, wir haben das Selbstvertrauen, um solche Verträge anbieten und abschließen zu können. Die Botschaft dahinter, auch wenn China nicht auf dem Platz steht, chinesische Unternehmen können international mitspielen. 接着我们看看网友们怎么评论德国电视2台的。第一条评论：德国企业在做什么？投放广告，就像中国人一样，这是完全合法的，被称之为市场经济。即使是德国电视2台这样的社会主义国家电视台，也应该意识到这一点。例如，在乌拉圭对玻利维亚、塞内加尔对肯尼亚、日本对澳大利亚等比赛中，梅赛德斯奔驰或阿迪达斯是赞助商，这是什么呢？下一条评论：所以不允许中国在欧洲做广告，但在中国和其他国家有很多西方产品的广告。下一条评论：在中国西方产品能打广告？下一条评论。然后这位网友跟帖说，当然可以，我在北京就亲眼看到过，你的问题很奇葩。下一条评论，那不是一个电视台的主持人，而是一个煽动者，一开始他就偷偷摸摸的为军火工业做广告，然后他又批评中国公司在欧锦赛上做完全属于正常行为的广告。下一条评论，中国在干嘛？这是多么愚蠢的问题，中国公司在做广告，就像大众公司在中国做广告一样。下一条评论，我们的电视女主持人，
我们曾经最喜欢在德国电视2台教育频道上看到的那个人，但他已经不再是过去的他了。如今他显然已经成为一名政治积极分子，我们不再喜欢这样的他了。下一条评论，真气人，现在的新闻主持人总是让观众知道他们代表哪种政治观点，根本就不应该在体育节目中发生。节目应该独立公正的播出，在节目中不能掺杂他们的个人观点，这个主持人令人讨厌。下一条评论，邪恶的中国人在做什么？他们为好车做广告不行吗？这就是生意。下一条评论，对中国企业赞助欧洲杯耿耿于怀，但可口可乐却可以。也许我们应该了解一下这家公司的历史。下一条评论，我侄子有一台海信电视，质量不错。下一条评论，能打动最多人的公司成为赞助商，这不是顺理成章的吗？中国有3亿观众，大多数国家甚至都没有这么多人口。如果30%的观众是中国人，而1%的观众是克罗地亚人，那么针对中国人做广告就更合理，不是吗？是我的思维有错误，还是这完全是显而易见的？德国之士说明，可见德国电视2台这个主持人把体育搞成对中国的政治批斗会，连德国人都无法忍受了。不知道德国电视2台是否看了评论？如果看了，那有何看法呢？但德国电视2台并不是个例，多家德国媒体，包括德国商报、明镜周刊，甚至瑞士国家媒体瑞士广播电视台都做了报道。我们来看看同属政府资助媒体的巴伐利亚广播电视台的报道。众多中国赞助商亮相欧洲足球锦标赛，在欧洲足球锦标赛的13家主要赞助商中，有5家来自中国，比以往任何一届都多。比亚迪、海信和阿里巴巴速卖通等公司的身影在赛场上随处可见。中国公司正以此种方式来搞国际扩张。德国国家队与一家中国公司合作，字节跳动集团旗下的 TikTok 是德国国家队官方娱乐合作伙伴。据市场研究人员分析，在中华人民共和国，足球作为广告平台正变得越来越受欢迎。从2016年到2020年，欧锦赛在中国的电视收视率增长了 43%， 达到 3.52 亿人。在网上搜索卡塔尔世界杯的中国人是之前搜索俄罗斯世界杯的 1.5 倍。现在中国企业在欧洲的知名度是否也在以类似的速度增长呢？来自中国的比亚迪替代大众和宝马汽车。体育场内的数字广告横幅上亮起了蓝底白字的3个字母 BYD， 比亚迪，它是成就你的梦想的缩写，是来自纽伦堡姐妹城市深圳的中国汽车制造商比亚迪，是与特斯拉齐名的世界上最成功的电动汽车制造商。比亚迪已经取代大众汽车成为欧锦赛的运输合作伙伴。据媒体报道，大众汽车公司出于经济原因决定放弃赞助。欧足联似乎并没有特别努力地游说主办国德国的汽车制造商。宝马汽车公司在回复巴伐利亚广播电视台的询问时写道，宝马集团没有收到任何机构或欧足联关于赞助欧锦赛的询问或提议。如果我们收到了询问，我们会仔细研究和评估。比亚迪在德国销售电动汽车也有近2年时间了。大约20年前，该公司最初是一家专门生产充电电池的公司，这些电池被用于数码相机和手机等设备上。随后，他们制造电动巴士、燃油汽车、混合动力汽车，最终纯电动汽车。比亚迪现在已经完全放弃生产纯燃油车。该品牌是中国市场的领导者，现在也向欧洲和德国供应电动汽车。比亚迪刚刚起步。据德国汽车管理部门的数据，自今年年初以来，在德国上牌的比亚迪汽车有777辆，因此比亚迪在德国的市场份额为 0.1%。 赞助商海信来自巴伐利亚的姐妹省。欧锦赛的中国赞助商的雄心体现在周边广告中。比亚迪和海信将自己描述为第一，为了实现这一目标，他们做了很多努力，其中包括电子和家电制造商海信。在本届欧锦赛上，这家中国国有企业
聘请了德国门将诺伊尔以及前西班牙国脚卡西利亚斯担任品牌大使。该公司总部位于前德国殖民地山东省沿海城市青岛，海信总部离巴伐利亚州代表处很近。巴伐利亚自1987年以来一直是山东的姐妹州。海信曾是位于德国克罗纳赫电视机制造商罗意威的临时所有者，现在那里是海信在欧洲的研发中心。在中国，无论走到哪里，海信品牌都无处不在，电视机、冰箱、空调和洗衣机应有尽有。海信赞助足球已经好几年了。海信集团掌门人贾少坚深信这样做能在海外推广海信品牌。今年3月，在中国国家电视台央视上说，2016年我们第一次赞助欧锦赛时，我们在海外的辨识度只有30%左右。在2018年和2022年，最近2届世界杯之后，国外的辨识度上升到了60%。阿里速卖通与大卫·贝克汉姆一起抗衡海外版的拼多多。其他中国公司也在关注欧洲足球锦标赛的经济因素。手机品牌 vivo、数字支付服务提供商支付宝 Plus 和在线销售平台阿里速卖通，这2家公司隶属于数字巨头阿里巴巴。阿里巴巴多年来一直试图在欧洲与亚马逊竞争，但迄今为止成效有限。相反，现在杀出个海外版的拼多多，让速卖通又增加了一个咄咄逼人的对手。今年2月，海外版拼多多成功赞助了美国橄榄球超级碗决赛，决赛当天下载量就提高了1/3以上。行业专家们估计，阿里巴巴只是在复制海外版拼多多在欧锦赛上的活动，通过随处可见的周边广告、折扣和有奖活动。还有一位足球界的超级名人大卫·贝克汉姆，是阿里巴巴的品牌大使。好，朋友们，接着让我们看看德国巴伐利亚广播电视台该报道的网友评论。第一条评论：比赛中场，哨子一吹，德国电视一台立即播放了海外版拼多多的广告，这完全不合适嘛，没有比这更宝贵的广告时段了。与此同时，布鲁塞尔和柏林也理所当然地试图让海外版拼多多就范。下一条评论：这个广告让我很恼火，又多了一个抵制这家在线零售商的理由。下一条评论：无论如何，我都在抵制它。但看到这些在不公平条件下生产、运输和交易的廉价商品是如何卖给德国人的，而且像德国电视一台这样的公共广播机构也帮嚣张，我真的很痛心。下条评论：这是个好主意，这样让中国拥有更大的影响力。那么我们为什么不把体育场馆也卖给中国人呢？下条评论：我也不明白有什么问题。多年来，中国随处可见非常多德国赞助商的身影，如大众、宝马、博士等等，请睁大眼睛看看德国以外的世界吧。下条评论：可悲啊，尤其是那些在质量上不尽如人意的公司。阿里速卖通对我有什么用？在德国不怎么出名。海信简直就是垃圾电器。我们想惩罚有补贴的汽车，但欧足联却给了他们做广告的平台，这是欧洲和欧洲公司的可悲写照。当然，腐败的欧足联也是幕后黑手。下条评论：我从不在海外拼多多上购买任何东西，我最喜欢的是德国的奥托，他们的服务最好。在亚马逊，你可能会把钱要回来，但你不能把货物寄回去，因为他们是从中国发货的。我更喜欢支持本地公司，就像我买食品一样。下条评论：我也是这么做的。当你开始关注产品的产地时，你就会意识到什么东西都来自中国。下条评论：海信、比亚迪、阿里巴巴或拼多多可以在比赛场馆中使出吃奶的力气打广告，反正我不会购买或使用他们的任何产品。下条评论：有什么问题吗？只要不买这些中国垃圾，他们爱怎么做广告就怎么做广告，根本无所谓。因为归根结底，每个人都可以决定把钱花在什么地方，没有多少东西是你绝对必须拥有的。下条评论：如果一辆电动汽车的价格只有德国垃圾货的1半，那该怎么办？下条评论：
只要包括可口可乐和大型养鸡场 Wiesenhof 等健康可持续的产品也在赞助商之列，这家中国在线网店就会成为一个好伙伴。下一条评论，但我还是更喜欢宝马而不是比亚迪。下一条评论，这位网友跟帖说，那是肯定的，因为宝马车虽然贵一点，但几乎不用维修，它简直就是一辆高端汽车。下一条评论，一定要这样吗？为什么不更多的关注欧洲赞助商？下一条评论，因为中国人付的钱更多，很简单嘛。下一条评论，原则上这篇文章只是证实了一个不争的事实，中国是世界上唯一的真正强国，负债累累的美国早已衰落，欧洲深陷官僚主义、民族主义和好战的泥潭，我们甚至不需要谈论俄罗斯，欧足联自然又到了钱在哪里，因此他们采取相应行动也就顺理成章了。无论如何，这场马戏几乎与体育无关。下一条评论，好吧，如果大家完全诚实，就必须意识到整个体育界如一级方程式赛车和足球现在已经被阿拉伯专制国家收购了，如果在不久的将来冬奥会也被卖给迪拜，我也不会感到惊讶。抨击中国很容易，但当涉及到我们的石油供应时，我们很快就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下一条评论，哪里有问题吗？中国是受欢迎的贸易伙伴，中国参股汉堡港等等等等，现在为什么不能成为赞助商呢？下一条评论，问题是今天的中国无处不在，我们意识到自己任人摆布，易受讹诈，但为时已晚。贸易不是基础，它是中国和平实现、争取或扩大其权利的手段，就像蛇前的兔子。下条评论，首先，我们应该宣布所有独裁政权、专制制度等为犯罪组织，禁止与他们进行贸易，或者只允许与他们进行最基本的贸易。其次，应禁止媒体，至少是公共媒体，在报道和文章等中播放与其无关的广告，即使在直播中也可以对广告进行马赛克处理，那么问题就不会像现在这样严重了。下一条评论，这位网友反驳上面的话，他说，你可以这样做，那么你将买不到，几乎买不到任何穿戴的东西，没有手机，没有电视，没有电脑，甚至没有你心爱的电动汽车，因为电池在中国生产，钴矿等大部分属于中国。当中国人和我们玩完之后，你们呼吸的空气甚至都属于他们，包括社会征用体系。好，朋友们，最后我们来看看奥地利德语媒体奥地利标准报报道此事后的奥地利网友们的评论。第一条评论，为什么中国企业的广告在欧锦赛上独占鳌头？很简单，因为欧洲足联肆无忌惮地追逐利益，没有道德，不顾自身形象，中国人给的钱比别人多。下一条评论，即使欧洲在某些领域仍是世界市场的领导者，但在一些领域，中国已经或即将超过我们。遗憾的是，欧洲在过去10到20年中错过了一些发展机遇，过于安于现状。下一条评论，我知道我一直在写这个，我肯定读者会觉得无聊，但是中国不是我们的朋友，而是我们的敌人，我们永远不应该忘记这一点。不幸的是，我们的政客和商界领袖们太愚蠢了，他们以贪婪的眼光看中国，在中国建立合资企业进入市场，然后当整个知识产权被监视，你被剔除合资企业时，他们会大吃一惊。3年后，中国钱流口水，游戏重新开始。他们在欧洲积极营销是合乎逻辑的，作为欧盟经济体，我们正在向第三世界国家迈进，而中国就是喜欢剥削这些国家，这些国家对此也很乐意。下一条评论，真是越来越无聊了，这些都是已经被反驳过无数次的含沙射影，我们才是剥削者，中国所做的让当地人获益更多，我们去了中国那边与他们合作，现在他们想过来和我们一起合作，你愿意不？如果欧洲死亡，那也是您罪有应得。好好了解国际热核试验反应堆以及谁在那里做了些什么，再看看 EAST East 在这方面的研究。
EAST 全名叫全超导托马斯托卡马克核聚变试验装置。中国专注于国际合作，你真的想让我们把他们都赶出去，然后不得不向他们购买核聚变反应堆，或者花更多的钱在美国呢？同样可笑的是，一个明明拥有太空部队的国家，却在谈论太空军事化。下条评论，现在情况反过来了，欧洲公司参股中国公司，以便获得他们的专业技术。下一条评论，别碰中国垃圾货，远离中国垃圾货吧。下条评论，这些做广告的公司可不是什么垃圾，所以欧洲这里很多人都怕他们。下条评论，与欧洲博彩公司相比，在道德上我不觉得中国公司有什么问题。下条评论，乌克兰自由。下面一条评论，他们想打多少广告就打多少广告，我才不买他们的廉价货呢。下一条评论，当然你买的是廉价货，只是打上了德国的标签，你就多花钱吧。下一条评论，因为我们欧洲人太愚蠢了，用越来越多的欧盟法规，如气候保护法规来摧毁我们的产业，中国人因此嘲笑我们，但却乐于拿我们的钱。布鲁塞尔的官员们永远不会想到要减少法规，重建欧洲工作。下一条评论，就气候保护而言，中国城市的法规现在比我们还要严格，然而与中国或美国相比，欧盟的官僚主义仍是个大问题。下一条评论，问题不在于气候保护，中国人自己也在努力争取气候保护措施，当然这方面还有很多工作要做。中国人通过向我们出售电动汽车，并在中国国内广泛推广电动汽车而赚得盆满钵满。长期以来，我们把一切都让给了他们，并把专业技术转移到那里。现在，这一切都在反噬我们。下一条评论，那么多中国赞助商，是因为亚洲已经大大超过了我们。奥地利和欧洲，因为美国和某个最腐败国家之一的国家，而彻底毁了我们自己。下条评论，我真的不在乎。几年来，我一直尽量避免购买中国生产的商品，这在很大程度上是可行的。而且我还发现了一些欧洲生产的新品牌。现在不要用光伏之类的东西来堵我的嘴。我的光伏是德国制造的。我的下一辆电动汽车将来自法国，因为从2025年起也将在法国生产电池。不幸的是，我已经放弃了迷你电动车，因为它只在中国生产。下一条评论，您确定您买的是法国电动车，而不是在中国生产的，真的吗？雷诺刚刚与吉利签署了合作协议，并与吉利一起推出了基础车型。不过没关系，反正中国的经济正在崩溃啊。而在这里，正如当年初我的发小告诉我的那样，一切都强劲复苏，哈哈哈。下一条评论，这位网友无奈地跟帖说，我会尽力的，我也会拒绝中国的光伏模块。不幸的是，我只是一个人呐，贪便宜的心态依然存在，只是因为大家没有以前那么有钱了，所以我在一定程度上可以理解贪图便宜而买中国货。下一条评论，我3个月前才知道比亚迪这个品牌，其他品牌我完全不知道，可能是因为我从来不看什么广告吧。下一条评论，中国企业为什么要赞助欧锦赛？更重要的问题是，为什么欧洲、德国赞助商在主场上让别人拿走最好的东西？下一条评论，因为欧洲经济正在不知不觉中慢慢消亡，出于多重原因，中国和美国仍将是经济超级大国，欧洲可能已经错失良机。欧洲市场对中国来说很重要，欧洲工业也有很多值得学习的地方，一旦学会了，他们就可以代而取之。下一条评论，因为欧洲经济正在不知不觉中慢慢消亡，出于多重原因，中国和美国仍将是经济超级大国，欧洲可能已经错失良机。欧洲市场对中国来说也非常重要，欧洲工业仍有很多值得学习的地方，不过一旦学会了，就可以取而代之，因为中国有完全不同的价值观，
这让很多事情变得更容易。好的，朋友们，不管是德国还是奥地利网友，其实他们的观点都差不多，因为他们媒体报道的方式也没有什么大的区别，但至少绝大部分网友评论都是反对德国电视2台把赞助体育赛事变成专门针对中国的政治抹黑。好了，朋友们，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